新奇，请这条视频里面你所有的朋友们吃一顿海鲜自助，刚子买单，纪念你们今天深刻的友情，一模，你们太心疼我了。这刚子就嘲笑我，整背这咋这个背板吵？刚子走了，吃海鲜自助去，刚子。吃什么沙县啊？我不爱吃。哎，刚子，宠粉不宠粉了吗？我真服了呀！就问你怎么样？这西安猛不猛？今天直接做一顿海鲜大餐，让大家实现海鲜自由。刚子，你是我的神！哇，好大！刚子，你真的破费了！哇，这大菠萝，哎呦，嘣乱跳！这大钳子吃起来应该很爽吧？这是小青龙，这还有生蚝，皮皮虾这么大，我不敢抓，但是它好大一个，比你手臂都长啊！东星斑，好吃，象拔蚌，这我第一次摸到这个东西。刚子，别整这没出息的这一出好吧？扯大户啊你！你再骂你出门左转不要吃。哎，刚，我这夸你呢，我刚又有才，你这家庭老幸福了。闭嘴比什么都好。啊，你看这还是恭喜发财呢，你看。那就把恭喜发财送给大家，希望大家顿顿都吃帝王蟹，吃到腻为止。还有这个大钱呢，希望大家越来越有钱。大钱哦！好，别忘了天气，赶紧把这些东西放到冰箱去，打电话摇人啊。好，厂长啊，你家啥时候买的新冰箱？还挺好看。哎呦，还自动开门。那你不看看，这可是好看又好用的卷王冰箱，东芝大白桃 Pro。这玻璃面板还自带氛围灯，这把手还是木纹样式的呀。你别看它占地小，容量有463升的，而且还是现在流行的嵌入款，中间抽屉还可以4档温度调节，放冷冻区或者果蔬区都行。用的是进口透视膜，上层低湿放水果，下层高湿放蔬菜，保鲜效果贼牛，不光能快速制冰，还带制冰清洗。这么高级啊！我先把小青龙放进去。小青龙放这边，微动保鲜，口感更好。微动保鲜，去吧你，搞定！我今天给他们打电话，指定一个跑的比一个快。惯了，估计在忙呢，换个人打。确实一个跑得比一个快。这也在忙，对吧？我就不信了，不可能。人要面对现实，同学。不行，你给你弟打一个呢。那我弟肯定能接，只要我一声令下，上天入地他都。先打。还得是我弟哦，接了。哎，咋的了姐？哎，明明你有空吗？哎，那个我搁外地呢，姐，我这有事啊。哎，还得是你弟啊。他有事儿，咋办呢？他们都不接。他们人不来，那些海鲜你也不要吃了啊。那不行，那我得让我的朋友们吃上。是吗？嗨，进门。哎，今天是好事儿，走。你好，您的外卖到了。没点外卖呀？我是你的外卖。我这又来了呀！来，你走，这回好的事儿。好事儿，确定是好事儿，真是好事儿。担心你一次啊！还有2个。还有2个，来。没有了。来，走，谁给你们准备好了？来，走了。又走。好事儿。干嘛？真好事儿，我不骗你们，我是孙子。我把兜里干啥？对呀，不整这个呀？我接了个大活儿，我挑战全靠全民上河图，3万多片。啊，公狗怀孕了，我赶紧回去看一下。不是妈，我现在就回去啊，别凉皮凉了。喂。走吧，都走吧。我寻思请你们吃海鲜大餐呢，骗你们玩的。哎呦，你早说嘛！哎，早找时间，我干不了啊！我跟你说，凉皮就应该凉着吃。好，你们是真狗啊！你们一个个的怎么像天骑似的呀？哈士奇要咬人。你那没我这粗啊！我这个更粗好不好？你看，你走。有帝王蟹不吃，抱个皮皮虾走啊！没。快下来，来，我抓的，我下海抓的，是我下海抓的。看看他俩谁能打过谁。哎，我第一次见这个。对着自己挤。再给大家看一下这帝王蟹生前的样子吧，这真的长得好像蜘蛛啊！他们那群废物就知道玩，这个我来做啊！你别动，我不想这只帝王蟹白死。那我做这个，你别动，我也不想这只波龙白死。那我做这总行了吧？我求你，你出去好吗？哎，那多不好意思！你请大家吃饭，你又花钱，你还得做。那你做了以后我还要命呢，赶紧走。那
吃了。我忙串你了啊！谁懂这种感觉啊？我也没经历过这场面，我不敢动啊。来来，饮料自取啊，都别客气啊。这你家我家，你还招待上了？你家不就我家吗？你客气啥？你说的啥话？你说的是人话吗？大侠，来随便拿啊，水果啥的随便吃。真挡自住啊！不够吗？还随便喝。我喝。这个钱我会算你头上的单钱。哎，那么客气呢？你别计较啊，不要计较这些。再见。家人们开始做海鲜大餐了，好悦耳的声音啊！专业的事情还是交给专业的人来做吧。到这就已经开始流哈喇子了。粉丝们先吃。狗子，你抽我2巴掌，我不是在做梦吗？我啊，咱既然决定要吃，对吧？那就一次性吃到爽，吃到开心。吃饭了，大家。来了！太棒了啊！有人快打我一下。来，你别动了，来。我这辈子见过最硬的菜。我是在做梦吗？吃，开吃。你们有谁要饮料的吗？不是，冰块呢？我想跟你们安利一下，我家这冰箱有这么难吗？我新买的，老好用了。都几点了？你们2个大男人夹什么菜呀？我都妈的不好意思，我照顾他一点。不是我用你照顾什么呀？不对劲。哎，有什么不对劲的呀？家人们先吃，家人们赶紧吃啊！你们吃完我吃了啊。哇，这满满的一口，这蒜香的蒜香小葱油，哇！不要馋大家，今天美食画面已经很多了啊！我要吃了。你拍呀，对，没吃完呢。不拍了，我要吃了。我再拍全被你们夹完了，我话没讲几句，帝王蟹快没了。真是一群张天琪。我跟大家说一句啊，虽然我平时确实是有点坑，哎，你知道就好。哎，知道就好。但是非常感谢有大家一直陪着我，感谢。不用客气，哎，下次继续教我们啊。那个，其实气氛上的图不是跟大家开玩笑的，一会儿咱吃完咱就开始干活吧，啊！哎，别，哎，你给我搬，这逗你们玩，快回来，这整端盘走。这就叫物以类聚。我可不是这样的，我也不是这样的人，我才不端呢，我直接抬桌子。